大家好，又是我北北。今天我要来分享咸汤圆的食谱。看完这一集影片，你就能轻轻松松煮出好吃的咸汤圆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吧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哦，你们的订阅就是我坚持的动力。每逢星期一、四、六都会有视频更新哦，请多多关注。一开始我们先来处理一下食材，我们把蒜米红葱给剁碎。这个蒜米红葱你们要放多放少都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当然是越放越多就越香咯。蒜米红葱卖的便宜的时候就放多一点哦，卖贵的时候就放少一点，没有问题的。红萝卜我们把它洗干净，削了皮，然后切成一片一片就可以了。如果觉得只是切成一片一片太简单不好看，你们就把它雕成花的形状咯。大蒜我们把它洗干净，然后随意的把它切成长长的一段一段就可以了。比较厚的地方你们就把它先切一半，再把它切成一段一段哦。香菇我们把它浸泡软了，洗干净，然后再把它切成一片一片。这些材料你们都可以随意的更改，喜欢吃就放多一点，不喜欢吃就不要放咯，也是可以的。分量呢，你们也可以随意的增加或者减少。我们把猪肉片还有虾腌制一下，让它有一点味道。我们加入半茶匙的盐，然后把它抓均匀，再加入1汤匙的马铃薯粉。马铃薯粉加入呢，是要让这个虾和肉片煮出来呢比较滑，比较嫩。接着我们抓均匀过后，我们就要倒入1茶匙的油。油是可以把我们的调味料还有马铃薯粉锁在食材里，等下煮的时候呢，它就不会流失。现在我们要来搓汤圆，我们看一下有什么材料。糯米粉100克，木薯粉1汤匙，清水90到100克。我们把糯米粉还有木薯粉倒入一个大盆里，然后我们慢慢的加入清水。这个清水不要一次过加到完哦，我们慢慢的加入，一边加入就一边搅拌。我们也可以用手去搓揉，只要这个粉可以搓揉成团，然后不粘手，我们就可以停止加入清水。我们只要把面团搓成这样，不粘手就可以了。大家看，这个清水我是没有加到完的哦，还有剩的。面团搓好后，我们在工作台上撒上一些糯米粉，然后把面团搓成长条形。再把面团切成一小段一小段，切成你们要的大小。我们在碟子里撒上一些糯米粉，避免汤圆全部粘在一起。接着我们把小面团搓成圆圆的小球形状，搓成圆圆的汤圆就可以了。汤圆搓好后，我们就可以准备一碗冰水，这个冰水越冰越好哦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把汤圆倒入已煮滚的热水里，把汤圆煮熟。我们可以稍微的搅动一下汤圆，避免它粘在锅底浮不起来。当汤圆完全煮熟透，它就会浮起来。浮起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汤圆捞起，
把它倒入我们刚才准备好的冰水里。把汤圆蒸在冰水里，是要让我们的汤圆等下吃起来更加的 Q 弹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煮咸汤所需要的材料：蒜米红葱25克，香菇片33克，红萝卜片30克，蒜36克，已腌制的肉片100克，已腌制的鲜虾90克，鸡精粉2茶匙半，胡椒粉半茶匙，清水800 ml。我们在锅里放了一点油，然后我们把蒜米红葱倒下去爆香。当蒜米红葱炒到有香气后，也开始转色了，我们就可以把一半的蒜米红葱盛起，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把香菇倒下去爆香。我们把香菇炒一炒，炒到香菇有香气过后，我们就可以把红萝卜倒下去，炒一炒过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清水。我们要让这个清水煮滚。当汤头煮滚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肉片还有虾倒下去，把它们煮熟。我们也可以把鸡精粉还有胡椒粉一起倒下去，然后把它们煮一煮，煮均匀。当这个汤头再次的煮滚后，我们就可以试一下味道。如果觉得味道 OK 可以了，我们就可以把蒜倒进去。这个蒜不可以太早放，不然它会煮到黄黄的，不好看。我们把汤圆沥干水分后，倒入咸汤里。我们稍微的煮一下，我们把汤圆煮热，然后把汤头再次的煮滚，我们就可以关火，把咸汤圆盛起。上桌前再淋上一点刚才盛起的蒜米红葱，就大功告成。吃汤圆前，先来个温馨提示吧。不同牌子的糯米粉吸水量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在搓汤圆的时候，清水的分量你们要自己拿捏哦。只要面团可以搓到不粘手就可以了。咸汤里的所有材料你们都可以随意的更改，喜欢吃什么就放什么。调味料方面，你们也可以自行调整，调到适合自己的口味。下课，吃咸汤圆喽！完成喽！这就是我今天的作品——咸汤圆。甜的汤圆大家吃得多，咸的汤圆呢？大家吃过吗？咸汤圆是一道以糯米粉搓成的汤圆，搭配咸鲜清汤的传统料理。汤圆口感软糯 Q 弹，吸满汤汁的鲜味，常以葱花、香菇或油葱酥来提升香气。做法简单，味道清爽，是家常餐桌上温暖又耐吃的一道咸味汤品。搓汤圆时加了一点木薯粉，煮好后蒸在冰水里，所以汤圆吃起来软糯 Q 弹。肉片有腌制过马铃薯粉，所以吃起来非常的滑嫩。这个虾同样的有腌制过，再加上它非常的新鲜，所以吃起来鲜甜滑嫩。总的来说，今天的咸汤圆成功。大家对今天的咸汤圆满意吗？满意的话，请帮忙点一个赞哦。
分享食谱与美食，轻松在家做料理。希望我们的分享可以让大家轻轻松松做出美味料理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记得要帮我们点赞、留言、订阅和分享哦，谢谢大家。